觉如何，各位？你们能听到外面的风声吗？哎呦，太夸张了！哇，太要命了吧！这个灰尘，这个风，哇哇！哇塞！今天风太大了，沙尘也大，看，根本都不敢出门呐。还好这个铁皮房是新的，要不然房子都得吹塌。已经吹了好几个小时了，大概是7点钟开始吹吧，那个时候就已经被吵醒了。这个风的话，不敢出门啊，先待在这个房子里面吧。还好有这么好的一个房子都不透风的哦。看一下下午什么情况再说吧。外面飞沙走石，里面风平浪静，吃点干粮吧。看这个小蛋糕8块钱。吃这些东西不耐饿的。我视频还没有剪呢，剪了半个小时的视频，现在已经是11点半了。外面依然是惊涛骇浪。再看一下外面什么情况。还是那么大风，还是那么大尘，这怎么敢走啊？哎，人都站不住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呵呵，这尘刮的，太猛了吧！看这能见度，这车怎么开啊？看一下这车怎么开。算球了，还是回我的安全屋了。我在这里剪视频都剪得不安心了，外面的风声太大了，我不知道这个相机能不能听到啊。我有点担心这个房子会塌下，今天肯定是走不了的啦。天气预报说4、5级风，这个不准确的，不及时，这个肯定有10级风。能看到这个铁皮墙都晃动了吗？感觉都要塌了的样子。哎呀，这外面是真的飞沙走石，我不知道该用什么其他词语来形容了。哎呀，我这真的要塌了吗？这感觉不行吧？不会吧？哎呦，这个肯定不行啊！一点变化都没有，这个天气我不知道要吹到什么时候。
应该还行吧。这个房子是新的，哎呀，这要是塌了，我真的是没地方住了。全副武装，带你们到风里看一下。感觉如何，各位？怎么样？哇塞，这真的太猛了吧！能看见我人吗？哦，给你们体验了一把这个沙尘的威力啊！不知道你们感觉怎么样？刚就出去一会，就这样子了。你说我们骑行的能不脏吗？肯定很脏的呀，浑身都脏。把这个帐篷拉链给它拉上。好了，外面就算是下刀子，我也不出去了，就待在帐篷里面睡觉。其实也没办法睡觉，外面风声太大了。幸好有这个保命小屋啊。
如果是在外面的话，真的是小命不保。这种天气的话，真骑不了车，特别的危险。不单单是吹的你这个人受不了，骑不了车，更重要的是那些大货车的视线受阻之后，看不到你，很容易就把你给撞到了。所以呢，这种天气啊，正常人都不会出去骑车的。今天也没啥事干了啊，晚饭的话煮2包方便面吃就行了，然后看一下明天什么情况吧。在这里也挺无聊的，睡觉也睡不着，太吵了。明天见吧，各位，拜拜。